面的，我们来了，面的，哎，好，就你怎么样？我们现在披萨做完，然后我们要干嘛？帮忙啊！好，可以可以，你要我做什么？我们准备好了吗 ？OK， 送谁？送哪？阶梯，它是阶梯，有看到这个？阶梯 ，OK。I know 阶梯，阶梯 ，your beer is OK。Come on， 谢谢 ，Have fun。Yes， 还需要喝吗？我要喝，可以吗？可我们要工作先了，我们先工作。我们工作可以喝吗？不要工作。可以，可是你喝醉的话，我拜托，我酒量很好，知道吗？谢谢谢谢。我们现在，我呢？亲桌子，亲桌子，亲。好，我那边一个。亲，哎，我亲桌子。哇，亲好了，亲好了，你会赚钱哦。这里还有，这里有人要吃吗？这个先带走，这个好像先带走吧。OK， 他们好像都还在吃东西。OK， 一桌成功了。在术语吗？脚打开一点，再打开一点，再打开一点，可以了啊，你问标准。好，术语倒掉了，不要，要翻。你们记得要把垃圾分配哦。Hello sir, may I take your order please? You do some drink, something to drink. Yeah, can I get a Corona? Corona. One Corona. One Corona. Okay. Two Coronas. Two Coronas. Two please. Okay. Also, can I get a vegan pizza? Vegan? Vegan pizza. You're vegetarian. Yes. Ah, okay. Vegan. Vegan pizza. Vegan pizza. Two Coronas. Two Coronas. Yes. Gracias. Okay. That's it. Yeah. Thank you. Cool. 老板娘，老板娘，一个我没有写到一个两个 Corona， 一个 Vegan pizza。好。对。这里有吗？你可以帮我问他要加吗？要加什么？就是下面有这个料。加鸡肉还是加牛肉？ I'm sorry, man. Oh, yeah, yeah. What would you like to have in your vegan pizza? All the vegetables. All the vegetables, tomato, yeah. onions, yes. olive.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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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s that? Green peppers. Yes. Okay. Cool. Everything. Yes. 好，柠檬在这里。切好了。切好了。耶。速度够快。I go serve. 哎。Have fun. Have fun. 老板娘，披萨全部东西。我没有。全部。太好了。对。他叫什么？全部那个披萨。我没有问到他名字。有。小道，小道，你要问他叫什么名字，可以吗？可以。OK， what's your name？ Manji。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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不好意思打扰一下，目前还满意吗？那我们的披萨的口味如何呢？有什么意见？没有吗？非常的完美，对不对？好。OK， 那需要什么东西可以直接来找洋洋。好。不好意思打扰，你们今天寄的披萨还可以吗？可以，好吃吗？谢谢。就是可以满意吗？可以。100分对不对？对。好 ，OK。需要再多一瓶啤酒，再跟我说。这是啤酒吧？对，啤酒。OK， 太好了。OK， 好。Excuse me， you want pizza？ Thank you。哎 ，OK， I check later， I check later。哎，他那是什么名字啊？送错了吗？他在问那是什么名字？自己选的，自己选的，对 ，freestyle， 对 ，they say it's a freestyle that you made order， 是，对，谢谢，所以这是你们自己选的料 ，freestyle， 呀，哎，其实当服务生不太容易耶，会被问到一些，就是常常会被，就是像刚，哎，明明他点的披萨，但他却问我说，这什么？我心里想，啊，不是你点的吗？你问我是什么？但是当服务生的角度的时候，你就必须要告诉大家，哦，啊，你刚刚点了什么什么？你想，因为他点的蛮多的，他可能忘记，他也许有些人喜欢吃这个，有些人喜欢吃这种，那他想要挑他要的。对。哎，服务人员，你们真的辛苦了，不容易。Good job。把这个帮你也收掉了，干净的桌子比较好聊天。如果要啤酒的话，你可以再叫我。好。一号可以有了。谢谢，谢谢。哎，要什么？要什么？我听到。点歌。哦，点歌的话，好，那我们要好好来思考一下这个问题。嗯，好，那你想要听？好，太好了。这首歌呢？这首歌是，我觉得在华语专辑里面最出色的一首歌。哎，不要这样子嘛！你要看那边说对。对。哭笑不得。
做的理由竟然是假设。换你们。耶。我可幸不和你想看我到底有多难过。Come on。小豆。非走不可，你想感受万分与难舍。不好意思。我在换啤酒。三位，不好意思，三位那个美女啊，你知道他其实是我们的服务生，你知道？对。他是用唱歌来介绍菜单嘛？没有。所以你们刚刚在要求他唱歌。对。所以他唱歌的话，你们就点东西。我们就点啤酒请他。有没有？你要来一首嘛？我觉得我走错行了，我应该继续待在歌手的。来，想听什么歌？我们继续。来，继续。零。哇。哦，零。这首唱的话，通常给他那个琵琶膏或者润喉丸之类的。这首唱的时候，通常都要包红包给我。超红的歌。唱一首，我知道这首唱你们应该会喜欢。哎呀，向着天空拜拜呀，勇敢站起来。不用心情太坏，爱要想着天空拜拜，别想不开，老天自有安排。为什么呢？因为老天爱有安排。对了，我请他们喝啤酒。这是什么味道？帅哥来了 ！Thank you. This style pizza and Mexican style pizza. Mexican. This one? That's a fresh pizza. A fresh pizza. French. Yeah. So how long you been living in Taiwan right now? I've been living here for 9 years. Nine years. 哇，九年内，九年了，代表很喜欢台湾。How you like it, man? I love Taiwan. You love Taiwan, huh? I love the warm water. Which part?I love the East Coast. East Coast. Jungle and beach. I'm from Hualien, you know. Yeah, I love Hualien. Yeah, man. So how long you open this place? I've opened for 4 years. 4 years already. Yeah. It looks like it's doing really well, right? Yeah, thank you. Yeah, summertime, the weather's great. Everybody wants to come to the beach. Yeah, we have live music. So can we try it? Yes, please. Which one first?I suggest if you like spicy. Mexico. Yeah. Spicy. 我要辣。要辣。我一定要辣。哎，我是法国，我超喜欢。你是辣的吗？还是？不辣。你不辣。你也辣。你也辣。辣。哇！太辣了。Oh man, that's good. Yeah. That's nice, right? We use all the fresh cheese from Europe. Wow. Good cheese.Yummy. Do you make pizza back in Cali? I learned it in Taiwan. You learned in Taiwan? from an Italian. Oh. He's from Italy and also a surfer. Are you planning to stay in Taiwan for longer? Forever. Yeah. Wow. I love it here. 他要住台湾永远呢。我爱台湾。哇，赞啊，赞。Yeah. 不吧。所以还要讲台语啊，台语也行。台语可以。等于两公了哈，两公，我是唔做引导诶，呀，不要欺负他嘛，对，他的引导啦，引导有喏，啊 ，is I don't know， 我爱你呀，我爱你 ，no， 我就 say yes，Hanson， you get married？Not married. No, I do have a very beautiful girlfriend. Oh, you already do. All right, cool. Okay, 你们没机会了，回家睡觉，去睡觉。We can wait a little while. 啊，完了，是哪种？四对是阿丘巴，四对是阿丘巴 PK 赛，这个了，阿丘巴，那个，你们一人挑一个，我们一人挑一个，什么意思？我挑五羊，没有啦，一个人会有对战的，跟你们对战，我们对，就我们四个人啊，对其他人，哦，我们四个人对其他人，我们四个人对其他人，对，包括他，不跟他 arm wrestle with other people， four of us， one team， one two three。Team Jordan， 四对四，阿丘巴。啊，你先丢掉我，你往前丢掉我，阿丘巴。不公平啊！哎，公平啊，很公平的，看不出来，你俩身高这么高，当假的。你是对他哦。我们俩身高差不多啊，我们看不出来吗？
我们是以身高取胜的。他我不行啊。对啊，老板。你看他那个，他蛮强的哦，他可以第一棒的。你看这个相机，你看。哇！会动，会动。Ladies first. I'm coming. 喂喂，不是你啦。Ladies first. 谁？你先。这妹妹。Are you ready? OK. Are you ready? Yes. Ready? Yes. 21，那我是最后啊！我跟你讲，这个看起来很厉害，真的假的？一看就是，你看他的血管就是蹦起来，对啊，你看这样子，这个血管蹦起来。No way！ 没有啊，没有，还没开始比，你在兴奋什么？还没有开始比，你在兴奋什么？你的血管都爆出来了，你体脂多少？别来这个拼哦！我们体脂差不多，我们来好了。好，你几岁？20。你不要问这个多问题嘛！学长几岁？学长几岁？我40。大你一倍。好，行，1、2、3。哇！给你钱我知道。哇，这样太强了，好，你要我最后一个。没有助力。有什么好，等一下，我们就看你了，能不能赢就看你。Get on， 阿雪加油。好 ，Woo， Ready， Go。你下去了，好，剃光头，什么意思？剃他们光头，不行啊！这么快，来，哇！休息一下 ，OK， 我先来，我把这手再弄开，你先把弄累一点 ，Ready，and go。厉害！我没有想到这个，这个没有办法抠啊。对，这厉害。哦，手超痛。左手，老板。
对，哇哇，对，他握起来就有差，他握起来就很粗，哈利路亚，手掌多大哎，来 ，1, 2, 3，哇。太强太强太强了！哇，good，很强很强很强，厉害！哎，对对对，我看那一握起来就太强了，太强太强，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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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我尽力了，我尽力了，哇，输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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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就是赢的请喝啤酒啊！太好了，你要请他喝啦，赢的请喝啤酒啦，输的请啊，赢的请啊！你是哪一边的老导演？坐在沙发上把台湾彻底玩一遍，这样的梦想我可以陪你一起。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请问今晚住谁家？赶快来订阅哦。